很多人不知道，有了Go One跨境路由，不但可以做直播，也可以做试验流，还可以做这个跨境店铺。它可以户外直播，也可以居家办公，并且它能发射32个 WiFi， 每个 WiFi 都是一个独立的 IP， 独立的节点。手机不用安装任何软件、任何 VPN 小火箭都不用，直接连接 WiFi 就能出去啊！32个多个节点随意切换，很牛逼啊！Go One跨境路由就是我们做跨境电商的流量密码。